大家好，我是铁人，我今天代表慕萨公司为大家简单的介绍慕萨刚刚推出的一些新的产品。我这边有带的一些简单的一些样品而已，这只是一部分而已。首先为大家简单的介绍 Musa 的 KVD 钩，其钩尖非常的尖锐啊，其钩尖的非常尖锐，也就是说稍微我们一撞鱼的时候稍微顶一顶就可以刺穿鱼的嘴巴了。所以这个已经配上 KVD 的钩子一些大小的度了，这个只是样本，都备有不同的号数。接下来是卵虫的钩子，卵虫的钩子也是一样，也备有不同的号数，有非常大的，也有非常小的。这个是已经装上卵虫的钩子，都也可以看到非常的大，这个是最大的一个号数。就这么简单的装上，这有防卡的作用。接下来是单钩，也是针对路亚所设计的，或大淡水怪物或者是咸水都可以用的。接下来是三叉钩，这个是三叉钩所设计，备有防海水的作用，是针对一些比较重型或者大型的路亚而设计的。这个是样品，我已经装上了。可以简单的看得出，这次我已经用了很多次，有装过不少的马鲛或者酸菌或者是搭浪之类的，都没问题。所以慕萨现在也有推出的双钩，哦，是for淡水，这是多满，蛇头类，是有障碍物的地区所用，它有那个防卡的作用。这是样品，已经装上了，一旦我们在拉的时候有防水草的作用。甚至也可以用来改一些雷蛙，如果改得好的话一样也是有防卡的作用。所以其钩子都是装向上，接下来一些三叉钩是for bobbing 大型筋骨、大型鱼体或者大狗牙而所设计用的，哦，非常的坚硬。所以慕萨也有出类似非常特别的扣子，非常的容易操作。现在让我简单的示范，这个是已经扣上了，所以我把它拆除，就这么简单，再把它装上，已经装上了，非常的快，容易操作。所以 Musa 接下来还会推出更多的产品，希望能为钓者再破本身的自己记录，希望你们会喜欢，谢谢。